有人问，这头棕熊正喜滋滋地奔过来，为啥却突然掉头就跑？是因为害怕吗？并不是，成年棕熊重达800公斤，连老虎见了都认怂，根本不把两脚兽放在眼里，一巴掌就能拍碎动物头骨。除非你手持真理，否则除了大象，棕熊根本不怕任何对手。它的鼻子灵敏度是猎狗的12倍，所以看似人畜无害的吃着草，其实它早已嗅到空气中若有若无真理的味道，要不然早就扑过来了。做了那么久的动物剪辑，很好奇这些拍摄者晚上到底怎么发现这些动物的，因为在黑夜中肉眼很难看清这些动物的行踪和状态。最近发现个好设备，晚上距离1200米也能看清楚动物位置的产品，它就是英瑞巡洋舰 PH35+。PH35+ 采用复古低微造型一体折叠大屏机，具有640红外分辨率，12小时续航，18万快充，在野外都不怕电量耗尽的问题了。这就是英瑞 PH35 加热成像产品，即使在复杂环境下，也能让动物观察变得如此简单清晰，晚上也能清晰地捕捉到它们的一举一动，动物的活动细节一览无余。而这种站起来扮成人的棕熊则更加狡猾，等你靠近了，就会突然发动袭击，称之为人熊。那有人问，它还有天敌吗？有，除了大象，就只有手持真理的两脚兽了。